鉴于台风重创海南岛与越南，周一台风逼近越南中部沿海，义安省街道淹水，屋顶受损，临海地区更传出2公尺高巨浪，政府已紧急关闭机场停课，并撤离约3万名居民。同时，在中国海南，台风掠过三亚至乐东沿海，多地道路封闭，供水停电，通讯中断。解放军与地方救援部队紧急投入，超过600名官兵连续奋战10余小时，抢通道路，协助救援。在保亭县，暴涨河水围困村庄，消防人员彻夜用橡皮艇分批转移村民。目前救援行动仍在持续，灾情也在进一步统计中。